凤林镇南平里一块私有农地，叶姓地主出面控诉花莲县政府在未经过同意情形之下，占用他的土地来进行南平排水设施建设，并且在办理过户的时候呢，还遭苛征土地增值税。地主从2年前陈情到现在没有进展，县员魏家贤接获陈情，召集县议会专案小组到凤林来实地了解案情。魏家贤认为，行政机关有责任规划财源，尽早完成土地征收作业，也补偿地主的损失。叶姓地主表示，他和兄弟常年在外地工作，2022年退休返乡之后，才发现名下农地超过一半面积被大排水沟给占用。如果排水沟是为公益使用，有必要性，他们愿意接受政府征收。但是县政府不应该在未经同意，而且未进行合法征收程序之下，擅自使用土地，把占我们的一个农地，看要征收还是怎么样补偿。最起码你不可能跟我们收什么土地增值税，我们本来就是农地，你占我们的土也没有让我们同意建设这些排水沟，还要因着我们没有办法开始得到那个土地那个农业使用证明，帮我们征收土地增值税，这个实在太离谱了。因为我这个土地就没有用了啊，那你政府是不是应该就征收国有嘛？对吧，政府所使用的这个排水系统，所以我们就是这间的土地就归给政府嘛。县员魏家贤指出，根据农业部1986年拍摄的航照显示，当时土地原为农业使用状态，并且没有排水设施。目前这段设施属于县管排水系统，县政府应该就责任出面解决所产生的相关问题。很多的单位哈没办法来协助来做举证，但是我们特别要求哈相关的举证的部分，能够比照像原住民族。有四零证明就可以证明这个土地是世代所使用的一个土地，那像这个很明显都在做农业使用，只不过当时配合政府的状况来做相关的一个防汛，那反而是造成说他们必须要再多缴一笔税金，然后甚至还必须被追税，然后没有办法有人证明说他们过去是农业使用的一个情况之下，实在是对他们的权益来讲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损失。魏家贤强调，虽然这个案件特殊，而且过去没有案例，县政府也应该向中央主管机关寻求行政函释，并且尽快退还已苛征的税负，或者是补偿其在税负上的损失。记者刘明胜，凤林镇报道。